假如我是一只你家的小猫，带我去绝育的时候，这5件事我想亲口告诉你。第一，麻醉之前一定要陪着我，就是那些穿白大褂的陌生人我都没见过，而且医院陌生的气味我也很害怕。如果你能陪着我，还能让我闻到熟悉的气味，那我会非常的有安全感的。第二，在我绝育以后的4到6个小时以内，千万不要给我吃东西，因为呢麻醉药呢药劲还没过去呢，这个时候进食或进水很容易呛到我的气管里边，就很有窒息的风险。6个小时以后呢，可以喂我一些好消化的、含水量高一点的处方罐罐，让我赶紧恢复。第3点就是我的伤口很疼，对伤口的护理很重要。刚绝育完之后的伤口呢，超级疼，我总是呢忍不住想要去舔它2下，可是呢我舌头上又有很多的倒刺，就会刮伤我的这个伤口。所以请你一定要给我戴好伊丽莎白圈，大概1个礼拜之后呢，你再给它摘掉。每天呢都在我的伤口上呢给它插一些碘伏，让它快速的恢复。第4，我绝育以后吧，变得食欲不振了，经常呢缩在一个小角落里边，或者呢有软便这种情况呀，或者是不开心这种情况，你千万可不要担心，这是我非常疼以及药物的反应而已。如果呢持续了24小时还没有出现改善的话，而且呢还出现了腹泻、呕吐等特别严重的情况，请一定要带我去医院。5，绝育后复诊拆线，1周左右呢，你就可以带我去医院拆线了，正好呢让医生看一看我的伤口恢复的怎么样。等我恢复好了之后，我就又变成了一只快乐的小猫咪回来陪伴你了。